大家好，咱们来说几个咳嗽小方法。第一个方法呢是用这个知母和贝母各10克，这个贝母啊要去芯儿，加水2小碗，生姜3片，共同小火煎8分钟。煎好的水汤随时喝。第二个方法呢是用这个冬虫夏草300克，桔梗1000克，用10斤纯粮烧制的这个烧酒泡3个月，泡好的这个酒啊，每天只喝1两。第三个方法呢是用这个甘草90克，这个90克甘草要研成细末，加上蜂蜜120克，醋，陈醋也行啊，这个白醋也可以，用60克，用水1斤，共同煮，小火煮30分钟，煮好的这个水汤，浓浓的水汤，把它装进瓶里。这个咳嗽的时候啊，咱们就喝这个15克这个浓浓的水汤啊，一到咳嗽的时候咱们就喝15克，把它温热一下再喝。一天可以多次的喝啊，一咳嗽了你就喝一次，喝这一次不要多喝，就喝15克这样。那么咱们也就是这个用这个吃饭喝汤的小勺啊，就2小勺啊，就这个意思啊，喝的量不要太多，它是止咳，能把咳嗽压住啊。那这个喝法呢，一直喝到这个不咳了为止啊。那再下一个方法呢，咱们针对的是有针对性的，针对的是寒咳、风寒引起的咳嗽、伤寒引起的咳嗽。咱们用一个梨，这个大白梨啊，咱们就是这个超市里买那个很普通的那个大白梨，像我的小拳头这么大啊，一个这个大白梨。咱这个大白梨用清水洗净之后呢，用刀一切，把它切成2半，只去核，梨核去掉，不削皮啊，带着皮，只去梨核。去掉梨核之后呢，咱往这个梨这个中间的小坑里边啊，要加进去50粒胡椒粒儿，然后把这两半个梨，这两半的这个梨合到一起，放到碗里，把这碗放到锅里，放帘子上，锅里加水，碗里不加水，蒸，把这梨蒸熟，大约蒸20分钟，把梨蒸熟，把胡椒粒儿去掉，去掉胡椒，不吃胡椒，吃梨，喝梨汁儿。再下一个方法呢，是针对这个热咳。这个热咳呀，咱们就用这个当归、川贝、青冬花各10克，再加上半夏6克、栀子6克，共同研成细末，再加红皮鸡蛋5个，加上原酒、陈醋、白糖、蜂蜜、香油各1两，共同冲服，把它搅拌，所有的东西放到一起搅拌，搅拌均匀之后，每次冲服也就是个1勺2勺的都可以啊。你用温水冲服，每次就是用咱们吃饭喝汤用的那小勺，你每次吃1勺也行，2勺也行，用点温水给它调好之后喝掉，这样一天多次的调服啊。这个咱们一次制作好的这个混合的这个东西啊，其实量挺大的啊，差不多1碗。那咱们这几个方法呢，都是治咳嗽啊，选哪一个方法都可以。